这种与众不同的振奋感真是独一无二的存在。毕竟赛事才刚刚打响，一切希望与梦想才刚刚发芽，球迷们纷纷摆出骄傲的姿势，为球队疯狂呐喊，无不认为球队有很大的机会在今天取得开门红。比赛日人声鼎沸，球迷们的歌声嘹亮，充满赞美、自豪和热情，为比赛气氛增色不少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来共同关注这场对决，意大利对阵意大利。伊扎吉可以抢到落点，他直接打门，蜘蛛感应，小子你会有一种感觉，他今天什么球都扑得到。菲利普·因扎吉，球被对方拦截，无功而返。球在基耶萨脚下，他找到了突破口，抬脚射门，将球扑住，惊人的反应速度。他们拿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一个角球。费德里克·迪马尔科开出了战术角球，及时出现，再次化解了险情。洞察力不错，一早就看出来了。一次很漂亮的防守，及时阻止了对方转身。这场比赛的关键人物是谁呢？意大利盛产伟大的防守球员，而亚历山德罗·巴斯托尼显然是新生代后卫中的代表人物。打一脚，皮球弹了出来，漂亮，能力太强了。第二次拿到了角球的机会，对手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角球。我想我们得同情一下守门员，被自己的后卫挡住了视线，等他看到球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。这么早就已经打破僵局，在我看来他们确实做好了充分的准备，虽然还有很多时间，但这样的开局确实非常理想，他们希望取得这样的效果。安德烈·皮尔洛，前面有队友在跑位。洛伦佐·佩莱格里尼，亚历山德罗·巴斯托尼将球拦了下来，这球塞得漂亮。拖地，一次犀利的防守。洛伦佐·佩莱格里尼，保罗·马尔蒂尼读懂了对手的想法，成功抢断。弗朗哥·巴雷西一直保持警惕，及时出现。这一下拦截真的是太是时候了，传给佐洛，吉耶萨。这是双方王牌之间的直接较量，很重要的一次拦截。他一开始有时间也有空间，不过最后被压得很紧，很难处理。他应该早点传，寻求配合。扑进去了，吉耶萨。想法不错，可惜没能实现。球在拖地脚下，菲利普·因扎吉，他长驱直入，菲利普·因扎吉，他及时出现，让防线稳住阵脚，把球传了出去，准确的找到了队友，贾科莫·拉斯帕多里，射门，绝佳的进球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他们已经打疯了。无论你怎么围追堵截，他照样进球，这不欺负人吗？面对严密的防守，他依然找到了起脚的空间，太厉害。意大利取得两球优势，而对手仍未破门。在1-0的时候，比赛的形势仍然相对的均衡，但现在比分差距扩大到了两球，球员的心态一定会受到更大的影响，一方的取胜信念更加强，而另一方对失利的担忧则越发的严重。一大片开阔地，好机会，人到球到，他利用身体夺回了球权。亚历山德罗·科斯塔库塔
球来到了左侧，迪马尔科，费德里科·迪马尔科传中，球被破坏出了危险区域。费德里科·基耶萨绝不想输给对手。亚历山德罗·内斯塔及时断球，对方负责制造问题，而他负责解决问题。安德烈·皮尔洛能接到这记直塞吗？霍迪，球在因扎吉脚下。古里尔莫·维卡里奥轻松地把球拿到。这是一次关键的断球，球在因扎吉脚下，长传边路，球在基耶萨脚下。好机会，有机会拿到。他们需要加快比赛节奏，在这样的转换机会中提速。奥多，上半场比赛结束了。Ricordiamo a tutti i tifosi che è possibile consumare alcolici solo nelle apposite aree. Grazie. 双方的较量再次开始。其实他们可能有些操之过急，想要扳平比分。现在他们的后防线绝不能再出任何问题，否则比赛将会失去悬念。亚历山德罗·内斯塔将球断下，很好，这是他熟悉的位置。准确的预判。保罗·马尔蒂尼、奥多、弗朗格·巴雷西，进攻再次被轻松化解。弗朗格·巴雷西出色地完成了一次救险。何迪、奥多、扎吉、保罗·马尔蒂尼抢了回来。漂亮，精彩带球，蛇皮走位，只是不巧啊，防守队员相当的果断，将球转移到了边路。曼努埃尔·洛卡特利，这个传球不够理想。菲利普·因扎吉有机会打门，裁判并没有举旗。弗朗格·巴雷西意识出色，轻松将球截下，球在因扎吉脚下。他采取了保守的方式。尼科洛·巴雷拉从这里可以发起反击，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。费德里科·基耶萨处在非常好的位置，他赢下了激烈的身体对抗。双方你来我往，一方全力进攻，一方毫不退让。菲利普·因扎吉，基耶萨。费德里科·基耶萨很有冲劲，但是没能处理好。他反应敏捷，将球拦下。费德里科·基耶萨，哦吼，完蛋，传空了。亚历山德罗·内斯塔，哎，这肯定不是他想要的传球效果。将球拦了下来。曼努埃尔·洛卡特利，扎吉。一次干净利落的短传配合，费德里科·迪马尔科、佩莱格里尼、罗伦佐·佩莱格里尼，显然跟他脑子里想的不一样。他在门前的位置那么好，想着这球是必进无疑，可惜莫名其妙的不中。
sostituzione per l'Italia. Numero 11. 我们将迎来第一波的换人调整。Numero 14. Numero 23. Ambrosini. 现在球又回到了他们的脚下。Numero 44. Otto. 这个跑位漂亮。高位截。成功的将球破坏。这一下拦截真的是太是时候了。观察力不错，一早就看出来了。此时需要这样的比赛节奏。界外球。显然他在关键时刻发挥的不够好，他的跑位时机掐得很准，可惜队友没传好，他有足够的理由抱怨。他选择打门，竟然打丢了，浪费了一次妙传。费德里科基耶萨这次跑位很精彩，他的积极跑动给到队友创造了许多空间。德尔皮耶罗这一下拦截真的是太是时候了，一次犀利的防守。哎，他肯定对这个球不满意啊，他看到了队友的跑位。德尔皮耶罗处在空旷的地带准备接球，来舒服尝试打一脚，哦，球进了，进了进了进了，很漂亮的反越位，跑位很聪明，突破了对方的防守，把握住了机会，很精彩。哎呦，这次换人啊，鼓舞士气，教练换人换得太棒了。教练的指示就是让你上场。德尔皮耶罗这次封堵赢得了场边不少的认可，封得漂亮。安德烈皮尔多还是和以往一样负责发角球，成功解围。我觉得现在必须全力前压，看能不能制造扳平的机会，这时候后卫顶上去也无妨啊。这是一个边线球，好机会，他看到了空当，球出了边线。罗伯托巴乔成功的突破，他们想要充分利用对手的这次失误。分到右侧，很灵动的跑位，场上需要更多这样的球员。亚历山德罗巴斯托尼他出现在那里，把球破坏掉，这下要看看他们能不能想办法自我拯救，得赶紧了，时间不多，需要一记精准的传球。打一脚，费德里克基耶萨可以提速了，这次进攻组织很有机会，不过最终还是没有。马角怒射，好呀，来走了，这球有了，在读秒的时刻迎来了扳平的进球。意大利不会放过任何一次中场传球的失误，短短几秒就结束了战斗。他已经进了两个球，毫无疑问他还想进更多。比分打平，而且时间所剩无几，叫他们现在看看谁能够先抢到皮球。德尔皮耶罗，90分钟已经到了，还要踢30分钟的加时赛，稍微休息一下，接下来是加时赛。Tutti i tifosi che oggi festeggiano l'anniversario di matrimonio e che riceveranno un gentile omaggio.
sostituzione per l'Italia numero 21 Pirlo。意大利开球，我们进入加时赛的上半场。意大利在困境之下展现出了顽强的斗志，士气也随之高涨。接下来的问题是，他们能否延续这种势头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对方的洞，他遭到了侵犯啊！这一脚没传好，球转移到了右侧，德尔皮耶罗，马蒂亚扎卡尼。拖地，很好的保卫，看看队友能不能发现。弗朗西斯科拖地，意图很好，但是没能成功。一个舌尖上的抢断，哎，我为什么要用舌尖呢？意大利希望通过短传配合穿透对方防线。阿维德弗拉特西，准确的预判。曼努埃尔洛卡特利，巴里拉，将球传到边路，再打回去。好机会，起脚射门，希望夺回球权。马蒂亚扎卡尼，球弹了出来。哎呀，这射门脚法还是没有控制好。这一脚拿捏了，好漂亮，调整打门。他应该知道这种传球简直是在浪费生命。无功而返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对方的防守实在是太严密了。将球拦了下来，加时赛的上半场结束。现在的情况就是体能较好的一方会表现得好一点，其实比赛已经没有什么竞技性可言了。现在来到了决胜的最后关头，这是一场激烈的比赛，双方攻势不减，但是比赛还是未分出胜负。若日尼奥有很好的传球机会，巧妙的传球，这下全攻了，专家级的拦截，这是一次关键的解围。尼克洛巴雷拉，球在伊莫比莱脚下，这是个快攻的机会。德尔皮耶罗棋逢对手更是输不得啊，好机能否把握住机会，伊莫比莱精彩的进球。他对对方防线的位置判断非常准确，一直等到合适的时机才起跑，没有掉入越位陷阱，顶级的表现。他进了第三个球，进球对他来说是家常便饭，他就是有这样的能力，而且越进球越有信心。意大利取得领先，他这样的表现确实很吸引眼球，即使他在比赛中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外围游走，但他总能寻得破门良机。得起脚吗？他尝试打门，门将奋力将球扑出，进行了准确的预判，看看能不能好好利用这一个空档。经历过这次险情，他们一定会让球远离危险区域。刚才的情形，球迷们一定要吓坏了。这是全场比赛的最后一个动作了，意大利做到了，在这场压力巨大的比赛中收获了完美的结果。蔡慧强同学，能否谈谈你的看法？显示出他们针对压力如此巨大的比赛制定了周密的计划，球员们的表现十分稳健，因此我认为取胜也在情理之中。非常非常感谢蔡慧强，跑步来。
这次比赛的前提非常简单，每支球队都希望走得更远。毫无疑问，两支球队都怀揣着类似的雄心，那就是一定要在揭幕战踢出精彩的表现。映入我们眼帘的是一座雄伟的球场，这里即将上演一场配得上它的大战。好的，双方的较量开始了。意大利对阵意大利，现在准备组织反击。这场比赛中谁是一定要出场？我已经关注巴斯托尼有一段时间了，每次总会赞叹他超越同龄人的球风，身体强壮，对中后卫角色理解透彻，阅读比赛的能力强。有机会打门，这是他们的第一脚攻门，在球门正前方他没能够把握住机会，我不得不说他好像愣了一点。就在因扎吉脚下，保罗·马尔蒂尼抢到的位置很合理啊，需要一记精准的传球。费德里克·基耶萨，尼莫比莱，格迪，奥多，马西莫·安布罗西尼，皮尔洛，好身体将球抢了回来。帕乔利，帕乔利长驱直入，球转移到了右侧。球在伊莫比莱脚下，奥多，皮尔洛将球拦了下来。这个传球不够理想。亚历山德罗·内斯塔，亚历山德罗·巴斯托尼，漂亮，他的预判非常准确。尼克洛·巴雷拉，就在因扎吉脚下，尼克洛·法乔利，费德里克·基耶萨，球在伊莫比莱脚下，洞察力不错，一早就看出来了。贾科莫·拉斯帕多里，球在法乔利脚下，他找到了突破口，有队友支援吗？不用，他说跟一个人就够了。巴雷拉，球在法乔利脚下，脚法可真是了得啊！一次犀利的防守，右往右的，格迪，结果多少让人上火呀！一记长传。马乔利，这一下拦截真的是太是时候了。马西莫·安布罗西尼，反击的好机会。抬头看了一眼，将球传到另一边。奥多，格迪，准确的预判。这一下拦截真的是太是时候了。尼莫比莱，好脚法。尼克洛·巴雷拉。快速向门前推进，费德里克·基耶萨直接与对手过招。说实话啊，这种情况下也不会有什么更好的结果了。他应该知道这种传球简直是在浪费生命，将球转移到了前场。面对对方的强悍防守，他丢掉了皮球。弗朗西斯科·托蒂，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。费德里克·基耶萨意图很好，但是没能成功。尼克洛·巴雷拉，多人进行围剿。伊莫比莱，安德烈·皮尔洛，把球传了出去，
很重要的一次拦截。马焦利此时需要这样的比赛节奏。加科莫拉斯帕多里，安德烈皮尔多，几下一次出球，球在基耶萨脚下，基耶萨本能般的将球扑出，进行了准确的预判，球在基耶萨脚下，身体优势，这一点让对手很吃亏，这就叫拿捏。在中场休息之前取得进球意义重大。莫比莱抬脚射门，好的，有了，进球了，关键节点的进球，一起脚就知道这球有了，这球充分利用了空间，进球则是水到渠成。整场比赛迪利进球太重要了，比分变为1-0，这样打破僵局正是球迷所期盼，进球的欢呼声响彻全场，此时此刻他们对自己的球队充满了信心。安德烈皮尔洛，马西莫安布罗西尼，马西莫奥多在积极跑位。极其老道的防守，已经是伤停补时，哨声很快就会吹响。托蒂，托蒂，雷卡里奥完美救球，射门还不错。上半场比赛结束了。一句话来形容上半场比赛的话，那就是双方都在小心翼翼的试探，经过上半场的热身之后啊，下半场可能会踢得更加开放。意大利占据1-0的领先优势，半场结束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回到比赛。意大利还应该像0-0一样坚持自己的打法，这时候球员们的专注程度丝毫不能放松，表情亮了。在伊扎吉脚下，弗朗西斯科托蒂，尼莫比莱长传边路，杰萨，亚历山德罗巴斯托尼一直保持警惕，及时出现，双方开始争夺球权，直接射门，双方应接不暇了，防线的全体成员都松了一口气。我想一方面是对手处理球过于草率，给自己制造了不必要的麻烦，而另一方面呢，他的反应也非常迅速，险些改写比分。密不透风的防守啊，在边路寻求机会，解散，这是双方王牌之间的直接较量，跑位娴熟，身手敏捷，而且很狡猾，不过防守最终还是化险为夷，将球拦了下来，尝试一脚直塞，球在基耶萨脚下，基耶萨安德烈皮尔洛，球在因扎吉脚下，他看到了队友的跑位，弗朗格巴雷西轻松识破了对方的意图，暂时化解了危机，有很好的传球机会，保罗马尔蒂尼没有多加考虑，先把球给踢了出来，他无人盯防，有大把空间，意大利的紧迫感更多了一些，老实说是要有些紧迫感，必须不断向球门施压，这一下比赛就好看了。费德里和基耶萨棋逢对手更是输不得啊，我想主教练这个时候一定在思考派谁替补上场，如果想要在90分钟内拿下比机会怎么样，把球弄丢了，打不像皮球，绝佳的技巧，两球领先，他们可以踢得更加轻松了。普雷尔莫维卡里奥第一下做得很好，第二下补射他也没办法了，像这种球员都有第六感，能够迅速找到最佳的位置抢点，脑子转得真快。
sostituzione per l'Italia numero 17。意大利进行第一个换人调整，这个局面可以说是相当的乐观呀。是的，现在比赛形势已经完全不同了，显然其中一支球队已经牢牢掌握了主动。啊，起脚尝试打门。再次力保球门不失，好吧，肯定对后卫线上的表现有所不满，而且他完全有资格这样，刚才的扑救堪称完美。安德烈皮尔洛，曼努埃尔洛卡特利，纳迪亚扎卡尼，他们想要充分利用对手的这次失误，视野很开阔。亚历山德罗内斯塔寸土不让，在这次正面交锋中秒杀对手。如果他想要反击，就需要提速。扑进去了，何迪想要穿透防线，但何迪好机会，维卡里奥完美救球。现在皮球无人看管，洞察力不错，一早就看出来了。他们拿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一个角球，漂亮的解围，危难之中方显身手。意大利快速发起了反击，反击要来了。杰萨守门，这球踢进容易，踢偏却很难啊。至少他们完成了一次漂亮的进攻，破门得分是球场上最重要的事，而在此刻也是最难的事。罗伯托巴乔这个逼抢非常好，让他的速度明显变慢。这次封堵赢得了场边不少的认可，出色的预判。巴雷拉，曼努埃尔洛卡特利，亚历山德罗内斯塔将球拦了下来，意大利最后无功而返，他们缺乏紧迫感，很好的保卫，看看队友能不能发现。最后五分钟，马蒂亚扎卡尼，马尔蒂尼转到另一侧，罗伯托巴乔拼命跑向这球的落点，传球的准确度还要提高。安德烈皮尔洛转移到边路，很聪明的跑位，来到了有利的位置，头球冲顶，漂亮的传球，但做得还不够好，时间拿捏得刚刚好，这记传球无论是速度还是起球点都恰到好处，简直是防守队员的噩梦。很漂亮的几次倒脚，意大利在中场严密的协同防守几乎遏制了所有的威胁球。伤停补时时间已到，裁判的哨声响起，意大利做到了在这场压力巨大的比赛中收获了完美的结果。那么杨墨水喝得比我多的蔡指导，关于比赛的过程你有何见解？显示出他们针对压力如此巨大的比赛制定了周密的计划，球员们的表现十分稳健，因此我认为取胜也在情理之中。